自容，无地自容。我告诉你说啊，这个在舞台上太放松了也不好，也不好。我告诉你，到了天津呢，因为天津咱们就是都共知的，咱们天津是懂戏的，所以到这儿给知音唱啊，唱这高兴了吧？忘了。对，不是我把这个蛋姐跟这花脸的，我呀。我唱一个解气的，我唱一个珠帘寨，其实有个三大弦。哎，老师，您卯上我犯错误了啊，卯上。问刘洋，卯上刘洋，咱们要不天津观众不让咱们来了，我干实践啊。虎豹也擒了吧！来。我们用话筒可以吗？用无线。哎，漂亮啊！这边这徒弟漂亮，谢谢。
还得这卖力的在这。好吧，来我家播吧。